好，同学们大家好，我们今天呢一起做一个我认为是比较有意思的一块复习，就是我们的综合与实践这部分的内容。里边呢我们的学习目标，当然这个学习目标就比较具体也比较多了，大家了解一下。第一个学习目标就是掌握与环保相关的数学问题和解决方法。第二个学习目标是大家学会去制作旅行计划、旅游计划，然后呢通过旅游计划制定过程中能够对时间啊路程这些知识能够理解更多一些。第三个就是我们了解一下怎么去计算游资，同学们怎么去合理的支付你的游资。第四个就是老师在这里边会通过一个试验让大家去初步感受一下杠杆原理，理解一下这个反比例他们之间的这样一个关系。所以我们的学习重点难点就是跟我们的学习目标一脉相承的，就比如第一个就是包括应用代数和统计学的知识，第二个就是对时间和路程的有一个整体的把握，第三个就进一步加深同学们对反比例关系的理解，最后个就是因为我们是要综合，所以大家要综合在一起运用知识这种能力也是很重要的。好了，我们先看我们第一个环保。环保中我们现在先看一个绿色出行这个数字啊。据统计2011年末全国民用轿车保有量已经达到了4962万，同比增长了 23.2%， 其中私家车有多少呢？有4322万辆，很多啊。所以大家看这个图先显示车很多。那么北京市公共交通啊，因为出现了很多这样一个鼓励公共交通出行的政策，所以北京市公共交通的比例由2010年的 40% 上升到了2011年的 42%。 2011年小汽车出行比例为 33%， 为近年来首次下降。这就是北京市民的绿色出行的意识在不断的增强。来，我们的题目就来了啊，每辆小汽车或每辆汽车平均每千米排放160克二氧化碳，那么一辆汽车一年排放二氧化碳有多少千克呢？合成多少吨？怎么算？我们首先要知道一下一辆汽车平均每年它死了多少千米呢？这是一个。那么调查，据调查北京的一辆汽车平均每年行驶15000公里，所以说平均每辆汽车一年它能够排放多少二氧化碳呢？是不是就等于每千米它排放的二氧化碳是160克，也就是160克乘以15000啊，等于多少呢？是等于24000克。换算单位，把这个克换算成千克，比如说2400千克，等于多少吨呢？是不是等于2.4吨呢？所以说，一辆汽车一年排放二氧化碳2400千克和2.4吨。那么一个应用题也来了，小明的爸爸每天开车上下班，从单位到家往返的平均速度为20千米每小时，比较慢啊，单程用时45分钟。问小明的爸爸从家到单位有多远？如果全年按245个工作日计算，那么他一年上下班行驶了多少千米，他还放多少二氧化碳？怎么做？好做，
但是啊，我们先得单位换算，单程45分钟，因为我们全部用的是小时，20千米每小时，对吧？所以换算成0.75每小时，0.75小时。所以说它的平均速度20，所以它的用时0.75小时，等于15千米。也就是说，小明的爸爸从家到单位单程是15千米。那么小明的爸爸如果按上下班来算，他一天是跑2个单程，所以一天他是跑了15×2，30公里，30千米。一年245天，所以一年是不是就跑了30×245，7350公里啊。然后1公里排放二氧化碳160克，然后一年是不是排放7350×160，也是11700克呀。换算单位是不是等于1176千克，也就是1.176吨呢，是吧？我们题是不是就做完了？也就是小明的爸爸从家到单位是15公里，一年上下班行驶7350公里，排放二氧化碳1.176吨，比较多啊。哎，第二个旅行计划，旅游计划。这个快放暑假了，小明呢期待了假期与爸爸妈妈一起参加这个叫北京五日游，所以爸爸妈妈就把这个旅行计划、旅游计划交给了任务，这个设计任务就交给了小明，问能不能帮小明设计个旅行计划呀？怎么去设计？首先你要考虑一下这个5天怎么安排的，这个5天具体怎么安排，具体到每一天的时候你是不是要每天要做什么，对吧？你是不是要设计一个行程表，然后每天还有行程表里边最重要的一块内容是不是你第一天去北京和最后一天返回老家，什么交通工具，然后这以及每天你在北京旅游的时候你要的住宿、食宿的费用，食宿就包括住宿和吃饭的费用，以及交通的费用啊，在北京每天的公交车也好、打车也好、坐旅游大巴也好，交通的费用，加上你的去旅游景点的景区门票的费用，是把这些费用涵盖进去之后，你就能够帮小明做一个北京五日游的这样一个旅游的计划了，就可以我们用这样一个五日游行程表来做好你的计划。看主要包括哪些元素呢？首先日期，第一天、第二天、第五天，每天这样列好，然后每天呢重点要注意4项内容。第一个行程，比如第一天你得肯定得坐火车去北京或坐飞机去北京，重点行程，市区要用什么交通工具，对吧？你住哪儿、吃什么，以及去哪些重要的景点、景区门票多少，这里对不对？都得包括在这个五日游的行程的旅游计划里边。第三个，我们看一下邮票的问题。大家看过这些邮票吗？是比较多。邮票有什么作用？显然邮票的最主要最核心的作用就是为我们所寄的信垫付邮资，这是邮票。当然其他的收集作用我们就不说了啊。所以说国家邮政局啊，关于信函的邮资的收取标准有这么一个计算标准。首先我们说它一般分两大类，第一个是按重量，首重在100克以内，哎，每重20克它有个计算，有个多少钱。第二个超重的，超过100克了，那么续重在101克到2000克之间，每重100克到有一个计算费用。那这个计算费用呢又分为本部和外部，简单说就是本市是一个邮资，
你要寄往外地，它又是另外一个邮资。所以说老师这里一个思考就来了，问你，有个路人甲，他说我的信呢不到20克，寄给本市的朋友，问你贴多少邮票。第二个路人乙说我的信有45克，我寄往外地，问你贴多少邮票。他们根据这个寄费的标准，是不是马上可以得出来了？不到20克啊，本市的贴多少，就是8毛钱。那么45克寄往外地的多少钱啊？寄往外地的每注20克，1.26，1.2块，48、45，相当于首先得1.2加1.2，对吧？然后超重了5克，不足5克，这写了不足20克，20克就算，还得再算一个1.2，所以就能寄往外地得花3.6块啊。所以说刚才是老师带同学们用一个快速的把它计算出来了。同学们还有一种方法，我们既然知道了这么一个计算的邮资的一个标准，我们可以把这个标准再列出来，列丰富一点。比如说我们就把这个本市和外市，本地和外地，哎，1到20克，21克到40克，11克到60克，然后把它全部列上去，那么是不是甲乙的数字就马上可以在这里边给找出来了？甲不到20克，本地的是不是8毛钱？乙45克，哎，45克，外地的3.6块，是不是就马上出来了？画表也是一个求解的很好的、很快捷的一个方法。那么这个题也是很有意思啊。如果邮寄不超过100克的信函，最多只能贴3枚邮票。啊，如果只用80分和1毛2，也就是8毛钱和1.2块的邮票，能满足所有的需求吗？如果不能，请您再设计一枚邮票，看多少面值邮票能够满足。首先，这个题怎么做？我们首先只能把不超过100克的信函，比如说邮资，我们把这一个列出来，不超过100克，本地和外地，是不是所有的邮资我们可以列出来？哎，发现，然后通过这些钱看，最多的4块钱，最多的6块钱，对吧？本地最多4块钱，外地最多6块钱。那问你，只用80分和1毛2的邮票能满足吗？因为你只能贴，最多只能贴3枚，所以最多贴3枚的话，8毛钱和1.2块的面值邮票最多贴3枚，你是不是最多只能是有这么一个数字的组合？所以说不满足吧，这个40，这个4块钱，这个4.8块，这个6块都不行吗？那么这时候就再设计枚邮票，多少能够满足呢？大家想想，是不是我马上2.4块是不是就可以？如果再设计一个2.4块的邮票，哎，4块钱的是不是就是2.4块和1.6块的这样一个组合就可以了？4.8块的是不是2.4块与2.4块的一个组合就可以了？6块钱的是不是2.4块与3.6块这样一个组合就可以了？再看一下一个平衡问题，选一根粗细均匀的竹竿，哎，竹竿长大概是1米左右，那么在终点的位置啊，打个小孔穿上绳子，然后从终点开始每个8厘米做一个记号，当然你可以刻个小槽，哎，是不是就做成这样一个意思了？然后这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小试验，如果说把塑料袋挂在竹竿的
左右两边刻度相同的地方，怎样放棋子才能保持平衡呢？是不是一样就可以了呀？相同的，大家看，只要是它们中间这是两边塑料袋挂在竹竿左右两边刻度相等的位置的地方，则需要里面放相同的棋子才就能保持平衡。那么现在不一样了，如果说左边在刻度四上放三个棋子要保持不变，右边应该在各个刻度上放多少个棋子上保持平衡呢？我们把这些记录下来。如果说右刻度是一，是不是我们就要放12枚棋子，右刻度是二就要放6枚，右刻度是三要放4枚，四要放3枚，6要放2枚。哎，发现是他们的成刻度与棋子的数层级啊，一个有趣的现象，都是12的。所以说这个答案是不是想起什么东西来了？刻度与所放棋子形成一个反比例的关系。这是我们刚说的这么一个杠杆的一个基本的一个数学原理。那么我们再看看具体的一个例题，母与玩跷跷板，女儿重12200克，坐在距离支点 1.5 米处的地方，妈妈重呢是60千克，问她坐在什么地方才能保持平衡。我们说要保持平衡，首先就要满足我们刚说的这个杠杆原理，也就是说是什么一个等量关系呢？女儿的体重乘以女儿距支点的距离等于妈妈的体重乘以妈妈距支点的距离，这可以就可以，是不是就可以那个方程了？设妈妈坐到离支点 x 米远的地方才能保持平衡，是不是就是 60x 等于12乘以 1.5 啊， x 就可以算出来是 0.3， 就是说母亲坐在离支点 0.3 米远的地方就可以保持杠跷跷板的平衡了。第二个，母省固定电话收费标准，这是不是也是比较有意思？大家看看这个是不是马上想到我们那个邮资问题的计费了计算了，是一样的类似的题。好，这个固定电话收费标准是这样的，大家看，拨打本市固话怎么一个计费呢？首次三分钟是 0.19 元，以后每分钟啊是 0.1 元。不足一分钟按一分钟计算。这样，拨打本地网的移动电话时，首次三分钟是 0.39 元，以后每分钟是 0.2 元，不足一分钟按一分钟计算。现在问，聪聪拨打给在本市工作的叔叔的手机，通话时间是5分25秒，问支付话费多少。首先我马上判断他是拨打叔叔手机，是拨打本地，是本次工作的叔叔手机，是拨打本次网的移动电话呀。所以计算的标准是按这个来进行。那么第二个，时间5分钟25秒，是不是超过3分钟了？那它怎么计算呢？首先，首3分钟 0.39 元，这就算了。然后每过1分钟，每超1分钟按 0.2 元计算，5分钟25秒是不是超了2分钟25秒？相当于我们可以现在不足1分钟，因为要按1分钟计算，也就相当于它超了3分钟，是吧？这是不是我们就可以把话费给计算出来了？怎么算？首次3分钟的是 0.39 元，那么以后的每隔每分钟是 0.2 元，那后边他说了是2分钟25秒，也就是3分钟要支付话费，是不是就等于 0.2 乘以3加上 0.39 啊？说是不是答案就算出来是 0.99 元，你要支付话费 0.99 元，对吧？
跟我们的游资计费啊是一样的一个计算方式。好，我们一起看一下例三。例三呢是关于一个旅游计划的题，对吧？同学们前面我们也复习过旅游计划的相关知识点了。这题我们先看一下题目。小芳和爸爸妈妈8月6号从南京出发，7号到11号在北京旅游，12号返回南京，是不是这个题？然后这是整个一个旅行的大概一个时间，对吧？7号、8号、9号、10号、11号在北京旅游，6号从南京出发，12号呢又从北京返回南京。好，南京和北京之间的飞机票价是这样一个问题。火车卧铺是278，飞机普通舱是1080。对于小孩问题，身高在1米1到1米4之间的儿童享受半价。年龄，这是火车享受半价。年龄呢，下面是一个航空，航空是按年龄来算。已满2周岁未满12周岁的儿童享受半价。住宿，每日的住宿，他们呢在北京的期间啊，预算住宿每天大概是120元，伙食每天大概是80元，私立交通是50元，景区这个景点门票大概每人是250元。好，告诉你，小芳身高1米38，年龄11周岁。哎，这马上我们看到坐火车，小芳能够1米38，能够享受半价。11周岁，哎，坐飞机也能够享受半价。他们准备了6000元，去是乘火车，返回是坐飞机。按照上面的预支，他们剩多少钱？怎么算？我们将把我们主要的这一计算，所以花费要算。第一个，去是坐火车，回来坐飞机，火车的钱加飞机钱算出来。当然，这两者小芳都享受半价。第二个，在北京期间，哎，每天的住宿费，一共住了几天，花了多少钱？每天伙食吃了几天饭，花了多少钱？每天用了多少交通开支？景区的这个景点门票花了多少钱？这个算出来，他们之和是不是整个小芳和爸妈的整个旅游的一个费用？这个费用再跟6000块钱相比，就能知道。6000减去掉整个的旅游费用，是不是就可以知道他们还剩多少钱了呀？对吧？所以整个解析我们就这样的，去坐火车，火车票价是278，所以这个都等于278乘2，这样278除以2 695元，去时候花了695元，回来坐飞机，哎，飞机票两个全票，爸爸和妈妈的，是不是1080乘以2？小芳是半价，1080除以2，是飞机票花了2700。那么在北京期间需要住宿，哎，北京期间住宿但是6号到11号，一共有6天，是不是住宿120元，住了6天乘以6，每天的伙食在外边待了6天，所以80乘以6。哎，每天都得需要北京市内交通，是不是就是50乘以6？爸爸妈妈和他小芳自己三个人都需要门票，是不是这个门票花费就是250乘以3？所以整个在北京期间花费，这样是不是就是2250元？所以总的花费是多少呢？就是690加2700加2250元，等于多少？5645。剩多少呢？就是6000减去5645就等于了，所以才剩355元。这题就讲完了。好，我们把例题和知识点都讲完了，最后我们一起来归纳总结一下。今天的这节课呢，我们主要是说了四部分的内容。第一个，绿色出行怎么算这个排放二氧化碳的问题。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旅游计划怎么去制定旅游计划，怎么在旅游计划里把时间和路程安排进去。第三个，邮票怎么算邮票邮资，以及相类似的问题，像话费的计算
跟游资的计算是相类似的。最后一个就是有趣的平衡，也就是我们说的跷跷板和我们说的杠杆原理，这边注意有个反比例的关系。好了，今天我们的课就到这儿，谢谢大家，我们以后下节课再见。